Hello，各位亲爱的朋友，大家好哈，我是林海洋。来，请先大家按赞、分享，然后开启你的订阅跟小铃铛，分享亲友种福田哈。我们来看一下，哇，最近沸沸扬扬的是什么？印度的变种病毒 Delta。好，Delta 病毒呢北上，天气早预言超猛，隐形症状没咳嗽、发烧，照样确诊。现在呢，到今天早上为止呢，光是屏东有12个案例了，全部是 Delta 病毒。海洋老师之前在做印度那篇，还有后面一直在做的疫情呢，一直在忧心的告诉大家，我的预言全部兑现。好，我就说哈，农历6月没那么单纯就会过关。我们那时候说6月底要国历6月底要解封，我说根本不可能的事情。为什么呢？因为农历6月呢，刚好就是什么呢？病符未正冲啊。所以呢，那条线的丑位哦，整个是攻破了所有的全台湾省了，看到没有？昨天呢，我们柯市长发了一篇，在他的脸书上面说，已经有2位呢北上了，就是他下去呢，屏东跟人家那些确诊的人呢，有一些交易，结果回来在新北市，现在呢，今天早上呢看到呢，侯友已经快抓狂了。好不容易呢，稍微控下来了，已经控制了很多了。本来一天几百个人，现在好不容易呢，控制剩几十个人。结果呢，现在第2条病毒由南往北来了。你看那个北方还是最严重，对不对？还有呢，最重要的是这个祖孙呢，这个阿嬷跟孙子呢，那个飞机上的人怎么匡列呢？有没有匡列呢？飞机上的，你们在下方留言吧。现在呢，世卫组织还有一些国家提出什么警告？如果你打了病毒，现在更惨的是什么？英国有4位机师染了 Delta 病毒以后，他又继续开飞机，结果挂了4个。那代表什么？血栓的问题非常严重，就是他会有脚啊、手啊、心脏啊血栓的问题，还蛮年轻力壮的。所以现在英国呢，整个呢99%都是呢 Delta 病毒，全球呢。非常之严重，现在呢，包括日本，包括俄罗斯，俄罗斯现在在盖方舱医院，南韩也有，日本也有，新加坡、菲律宾、马来西亚，一大堆国家。俄罗斯现在非常严重哈，来我们来讲一下哈，南台湾呢爆发第2条病毒呢群聚感染呢，屏东县枋山乡社区呢，群聚已有12人确诊，其中8人感染Delta，研判12人可能都为Delta，已匡列隔离173人。我觉得应该封城了因为这几个地方应该要封城。为什么？这个病毒的传染速度是之快啊，很吓人的所以呢，我觉得呢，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是不是要非常小心好，柯文哲在脸书爆出了2名市民6月20号上午曾到访寮探视。在当天回到台北，当天曾与访寮个案近距离接触，目前已收治到检疫所隔离，并进行 PCR 的核酸检测。如果这2个人6月20号，今天是28号，他由南回来台北，万一他又接触了很多人，你看惨不惨？现在最怕就是这个问题了。你知道吗？那个广州的一个骗子啊。14秒就接触到，你只要跟他在旁边14秒，那个人就确诊了。隔壁那个人本来没有就确诊了，所以呢，这个病毒是非常可怕的好，Delta 再变种呢，这个呢，Delta push， 截至6月27日已在11国出现了200个确诊病例，哇，又在变种呢。所以英国的莱斯特大学呼吸科学的教授警告。变种会让病毒株产生了显著的疫苗逃逸特性，所以打了疫苗看起来也不太有效因为真的有人打了2支疫苗以后呢，也继续感染也有人死亡是美国的一个医生，他回到印度探视他爸爸就死了。好，所以接着下来我们要特别注意什么问题呢？根据英国最新研究显示呢，英国自5月以来的 Delta 确诊者首要症状是头痛。其次是喉咙痛、流鼻涕、发烧、咳嗽，而原本常见的嗅觉丧失，甚至已不在前10名中。说你这次的变种病毒
它没有让你的嗅觉丧失，但是听说听觉听觉会丧失，所以呢，如果你的耳朵有问题的话呢，请你呢所有的脸部都不要用你的手去触摸。眼睛，你知道 Delta 病毒在印度风行的时候呢，还有人因为呢毛霉菌要把眼睛刮掉，要不然就活不下去了，惨不惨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变什么。这个重症患者呢，如果你不挖掉眼睛的话呢，根本没有办法存活的机会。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呢40岁以下呢，头痛、喉咙痛、流鼻水。好，40岁以下是头痛、喉咙痛、流鼻水，还会有什么呢？它的感染症状呢，可能还会有一些，就是其他的症状出现，打喷嚏啦，诸如此类，或流鼻涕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从报告中可看出呢，感染 Delta 病毒后呢，首要症状就是像这样的一个情况。这是40岁以下他现在专攻40岁以下的所以呢，你比较年轻的族群要特别小心了好，从10几岁、17、18岁到40几岁都要非常小心台大家医科的医师呢林家俊也指出呢，为何担心 Delta 4点说明。首先 Delta 呢，它的病毒呢比原来的英国的变种病毒强60%。第二呢，住院率比英国变种病毒高2倍。所以如果很多人感染，是不是医疗系统就整个崩溃了呢？难怪呢，现在俄罗斯要盖方舱医院，已经积极在盖方舱医院可能盖好了。他说呢，这个呢，还有一项是这个 Delta 呢的保护效力比较低，就是说，第二呢，住院率比英国变种病毒高2倍，而且呢，它的威胁很大。所以呢，5到49岁的感染几率是50岁以上的民众的2.5倍，所以它是等于5岁到49岁到50岁以下呢，是比年纪大人是2.5倍。所以呢，之前我们都是年纪大的，对不对？有很多人就意外猝死的，也都是60、70岁、70、80岁那种，还有身患一些疾病的人，对不对？所以现在呢，很惨。虽然当前 AG 呢辉瑞疫苗对 Delta 保护力较低，但呢，预防重症还是很有效，所以呢，打疫苗非常重要。所以不管是怎么样的，请各位朋友，你们如果有机会打疫苗，赶快去打。但是我要告诉各位如果你有心脏血管疾病，你有肾脏疾病，你有肝脏疾病，或者呢，你有综合性的疾病，请你要问过医生，好不好？如果医生跟你讲说，这我不敢跟你保证，那我就劝你暂时不打，要不然的话，你就不要出门就好了。当然家人也要非常小心的保护了就是说，你如果去打了，万一就这样血栓了，因为它解剖尸体以后，很多都是血栓的年轻也一样那你知道他们说血栓有一个什么状况呢？我们之前不是说那个英国变种病毒呢，有那种快乐死亡吗？就缺氧。那我觉得血栓是忽然间的那个血液没有办法回到你的心脏来，所以你立刻就会倒下去。我觉得这个是更严重的这个死亡率可能还更高所以要特别注意所以呢，当然医生就是说，还有公卫这个学院的前院长詹长全呢，都指出说，应该要去呢就是打疫苗，而且呢，他说屏东应该更大范围的筛检，考量人员呢流动管制还要规范更大范围。长时间管制做法呢，毕竟印度变种病毒呢传播力强，防疫速度决定一切，没有错。我们之前呢，不是就3+11的问题吗？从桃园的诺富特饭店开始嘛，然后几个机师就把那个英国的变种病毒搞得大家的人仰马翻了，对不对？台湾差点呢就要崩溃了。好，目前呢 Delta 病毒呢，至少在92个国家被发现那这个变异株呢，全球分布状况，大洋洲有47%，亚洲33%，欧洲有21%，北美洲18%，南美洲有8%。你知道这2个呢，祖孙从哪里回来的？就是从南美洲回来的。所以你想想看是不是我们入境真的要非常小心呢？结果没有帮他查出来耶。那我觉得不光是普筛的问题了，对不对？像国境要管理很好啊，国境如果管理得很好的话呢，就不会有这种事情啊。好，
那第二剂疫苗保护力呢？BNT 的话呢，它是92到93%，那 Delta 的话呢是79到88%。那 AG 的话呢，就是说对英国变种病毒的话是66到74%，对 Delta 是60到64%。所以你看哦，其实呢，很多疫苗对它的这些保护力呢，并没有那么强代表什么？这个变种病毒是非常顽固，而且我觉得它是不是有智慧呀？这好神奇的一件事情啊！因为你看变种病毒它就是会抵抗。比如说你打了疫苗以后呢，它还是顽强的跟你在身体里面呢造成你的困扰。所以呢，我希望大家呢现在最重要的我要讲解一下呢我们用救命的角度来讲这个月呢这个月我之前一直在预言呢这个农历5月没有那么快解决问题。你看，果不其然，还在5月当中的现在呀，我说前后怎么样被包夹了，对不对？一个呢是太岁正冲，一个是五黄煞在你的后面。阳的位置是正冲，然后五黄煞是在蛇的位置，是不是属马的这个月份呢？就是刚好被包夹，腹背受敌。你看呢，一个不小心又开始了，真的是腹背受敌，明枪易躲，暗箭难防，全部都来暗的。那也代表说，我们国境管理是不是要更加强呢？好，你们有什么想法，在下方留言吧，好不好？那我想呢，现在怪来怪去也没有用了最重要的就是怎么样亡羊补牢既然要做到这一步的话，我们亡羊补牢还是非常重要的好，我要跟大家讲解一下，就是说，如果像这个是这个样子，下个月呢病符正冲那6月就到来，7月10号就到了，7月10号，你觉得我们12号可以 safe 吗？可以过关吗？太难了，我觉得太难了。这些病毒呢，它传播率是加1倍以上，是2倍它的传播率是2倍，而且呢病毒更重那重症3天，所以多可怕！以前呢传播大概5天到7天，现在是3天，你发病大概就3天就马上知道，但是你已经管控不了了，对不对？3天你要抓出所有的那个感染源，你怎么抓呢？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想想看，如果说我去接触到很多人，那怎么样把这些人匡列呢？或者你接触这个人接触到很多人，怎么去匡列呢？那总是有漏网之鱼呀，对不对？那这个漏网之鱼到底要怎么样来处理呢？我觉得第一个呢，就是如果可能的话呢，我觉得就是长痛不如短痛，对不对？那先封14天，就是屏东的这几个地区呢，要先封14天。不要让他们互相往来，然后不准出去，也不准进来。我觉得这样可能是最好的一个方法。那我们国境当然呢，我们的桃园机场，那郑文灿市长那边呢，应该呢是配合防疫中心就是一进来呢就让他去住防疫旅馆，然后呢就开始做一些检查。我觉得这样是可能是最好的一个方法否则的话呢，又像这个英国变种病毒这样子3+11从诺富特饭店，桃园的诺富特，然后又感染到万华，又感染到新北又感染到中南部去，你看看多惨，是不是？现在呢更可怕的是北农还有很多的这个就是跟我们民生有关的那些市场包括环南市场都有。那如果呢再不控制的好的话，你觉得会这么单纯吗？绝对不是，好不好？当然，我们希望我们政府拿出一些魄力出来，然后尽快解决。然后不要说我不考虑升4级，你不考虑升4级，那大家未来痛苦的日子还有得受了那就要什么祈求什么阿弥陀佛上苍呢，保佑我们不要受病毒感染嘛？那根本不可能，那荒谬至极对不对？那如果是它的传播率是2倍的话，怎么可能会就不传染呢？不，阿拉神就弄个阿拉神灯来吗？不可能的事情嘛。我想呢，这次呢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来做好防疫还有让它整个呢防堵，这是最重要的，否则呢后果不堪设想。好，我想呢现在呢你知道吗？他们一天的死亡率有多少吗？死亡人数一天都100-200人呢，光是 Delta 病毒的死亡率一天100-200人呢，怎么经得起他这样的蹂躏呢？人类怎么经得起蹂躏呢？是不是？
其实每一个国家都一样。现在呢，最重要的就是欧美国家，他们说一定要再施打第3针，尤其是只打1针的，像是那个娇生，他们要赶快打第2针。那现在他攻击都是年轻人，你知道年轻人是不受约束的。不像老岁啊，他惊死啊！我都病，我都看卖出去哦。我有生病，我就不要乱跑。那我年纪大了，我也比较害怕说啊，我出了 trouble 以后也麻烦，万一没有讲句难听点了，你讲好了，那不死也不是拖累别人嘛，就拖累别人。所以呢，年纪大人也是比较有慈悲心，但我们要同理心啦不管是年纪轻年纪大，我们都要同理心，好不好？这个末法时代呢，实在是很可怕。希望大家呢，除了这些疫情以外呢，我们还有很多天灾人祸耶，对不对？到处很多国家呢都有很多的大水灾、飓风、龙卷风、土石流，还有呢地震，对不对？所以是不是要非常注意呢？好，农历的6月呢是乙未月、太阴化忌月，这个月呢是暗无天日的一个月，那也代表什么？病毒传播速度是在你看不见的地方了。那也代表什么？可能呢有很多的黑数已经出现了。我再预言一次，农历6月如果没有防堵得很好，我们真的会崩溃，台湾真的会崩溃。好，我们的医药量能呢，还有我们的前线的这些呢医护人员，可能就会出逃，所以要特别注意了因为是什么呢？太阴化忌。接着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五黄煞，看到没有？这在农历的4月，这是现在是5月加6月。好，西南方呢还是小人位，病符在这边刚好直冲，丑在这个位置丑刚好在2的这个斜角地方，那未刚好在这边，那刚好是正冲，刚好是正冲。那我是这样想的这个月呢。还有一点优点啦并不是完全没有啦。什么叫优点呢？就是说这颗禄存星保命的星呢，它落在呢这个4的位置这个地方，这卯的位置。那卯的位置今年的财星是落在那个酉的位置，所以这条线呢，它有2颗星在保护所以呢，只要防疫做得好的话呢，我觉得是可以解决的不要让它变成一个这个。黑数越来越多，然后呢，在黑暗中不断的在传播，因为你抓不胜抓。我刚才讲过，传播速度是2倍，然后呢，重症比之前还更严重，3天可能就马上，你看很多人就这样挂掉。所以呢，也希望大家呢好好的做好防疫。当然，我们希望殷切的盼望呢，政府赶快呢做好全民家庭的普筛。然后呢，当然也希望呢，你如果有症状的朋友不要忘记了，40岁以下你不要以为你都轻症可能会我们再讲一次好了，来，就讲一次好了。40岁以下，Delta病毒头痛，先会头痛，喉咙痛，流鼻水这3样东西会先来。如果你有感觉到这样不太对的话，赶快看医生，打电话打119，好不好或者呢？赶快呢打电话给这个检测中心，我相信呢网络上都可以查得到谢谢大家，然后也希望我们全球都能够平安，但是我看来是蛮困难的，现在已经散布到90几个国家的话，接着下来恐怕是人类呢，就像地母经说的，人类即将失去一半嘛，太恐怖！今年整年度。如果没有把这个疫情防堵得很好的话，今年恐怕还有很多人呢会抓狂跟饿死了，因为呢没有办法做生意。那我们本来期待呢6月28号的微解封，现在太困难了，所以要怎么办呢？好，接着下来还有更多年轻人就要毕业了，就没有工作，现在很多店面就面临关闭跟倒闭，还有很多公司都面临关闭倒闭，工厂也一样。希望大家好好的做好自我防疫、自我管理，我们台湾文化是很好的。好，那一起努力，我觉得现在是汪洋中的一条船，真的要一起努力了。如果再不努力，可能就会会更严重。我们没有挑战的本钱，好不好？所以呢，不要到处拍拍照，谢谢大家。好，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分享海外的朋友，你们也可以留言
可以告诉我你在哪个国家，然后你们现在那边的情况怎么样哈，也可以留言给我哈，谢谢大家喽。然后呢，我们互相做参考，好不好？马来西亚也是因为呢哈，Delta 病毒非常之严重，所以呢死亡率非常高。好，希望我们好好的做好防疫。下个月马上到来了，我真的还蛮忧心的。农历6月是太阴化忌，比太阳化忌更可怕。如果这个防堵没有做得很好，真的我们就是好那句话我不能讲。好，谢谢大家。然后不要忘记按赞、分享以外呢，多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另外的话呢，帮我按订阅跟小铃铛，感恩你们。然后呢，也祝福大家全球都能够度过这个噩梦。谢谢，拜拜。